优秀。Hello， 先欢迎呢我们的蛙贵大大，我们的蛙贵管理员，以及呢明辉也上来咯，还有呢我们的 NO15588哈，1588，抱歉哈，欢迎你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再稍等一下呢，就要来聊聊天，来聊新闻，来聊气象咯。欢迎大家上来雨涵广播的电台哦。再来呢，也欢迎我们的钟慧。发了，没错，抱歉哦，这个看太快呢，总会看错字哦。哎呦，这个宝川开门啊！哎呀，稍等一下咯，我们等一下呢就要来直播节目哦。先聆听一下 Inoda 精致的 CD 专辑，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咯。罗滚得应，过海挂虎马，教因白囝，各官显将好名声。哼！早咧看目前去拜寿，行大礼，所所优秀，毋甘将礼陪。闹军队神，将头家。过爱呀，过爱，毋通严家想要趁红杯。太祖今地要领红兵，为父提军往守礼亭，为多公主。哎呦，没有关系哈，给老师考试一下哈。再来欢迎我们的汉汉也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咯。哇，我们美玲今天也非常的准时哎，也给你一个掌声鼓励。大家晚安，大家好，别忘记先帮我们订阅、关注、按赞起来哦。雨涵的广播电台呢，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那大家会好奇说呢，老师你怎么这么多的主题可以讲了哈？没错呢，因为呢我们在生活中发现呢一些的主题点。以及呢，有粉丝呢提供今天的主题哦，孩子被霸凌呢如何处理？等一下我们来聊聊这个主题。再来呢，我们 NO15588 说呢，让老师开心哦，没错，你拿到这个春联有开心吗？1588是我们群组里面的摩哥啦哈，那呢，这个讲到摩哥呢，就让我想到波哥哈，害我很想点杯这个珍珠奶茶。欢迎大家进来哦，8点时间一到哦，我们就要准时来开播了。先来一首7字调，我们电台的歌曲咯，欢迎大家。欢迎收听
汉的电台，准时8点，互恁笑嗨嗨。阮的节目啊是袂凊彩，文化推动恁同齐啦。福气不断，福运来，彼条新闻啊报你知。歌戏团酒啊是多自在。戏剧团成有了亲就在。平安顺心，吉祥感恩，欢迎大家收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钱蛋雨涵。钱蛋的意思呢，就是舞台上由男生去扮演女生角色。等一下呢，我们来聊聊今天的主题内容哦。也欢迎呢我们的珍慧呢点播说要听这个7字调，这个新卡北北照三观，没有问题的。等一下呢，先来播一下这个明天的天气，再来唱给我们的7字调咯。再来也欢迎我们的雅丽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欢呼声。明天的天气呢？这个台北地区这个有10%到20%左右，所以说呢，北部地区的朋友呢，不外乎有准备要下雨咯。但是呢，不止北部地区明天的中南部，这个台中以及台南地区呢，明天的降雨几率都是20%左右。所以说呢，这个中南部的朋友不用看说这个北部的朋友要下雨呢，哇，这个哈哈大笑没有错，我们中南部呢也要下雨了哦。最主要呢，这个东部地区、台东地区明天的降雨几率最要注意哦。明天呢，台东地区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30%到50%左右。所以说呢，东部地区的朋友记得携带你的雨具，这个防护的要做好哦。再来呢，因为我们的雅丽说呢，新年快乐啦！也欢迎我们的这个卤猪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雅丽说呢，我是新丰人但是我跟你说声抱歉，因为我地理位置也不好。新丰是台湾的哪里？请告诉我一下跟你说声抱歉咯来，我们呢刚好有这个小朋友，我们的珍慧呢来点播呢这首7字调。我们先来唱一下这个新卡北北照三观，该话受益回中玩。等一下呢，再来跟大家聊聊天。这个卤猪大大说这个背剧本背到头超痛的提供你一个呢背剧本的妙招了就是说呢，你先把你自己的稿子呢先读过一遍，用录音起来呢，到时候呢你用回放的方式一直听，就能滚瓜烂熟了就可以人家说的这个耳熟能详的概念雅丽说呢你是新竹的朋友没问题，等一下我们再来聊聊天。那呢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王阿贵管理员在提醒大家咯。先来听首7字调，感恩大家。新卡北北照三观，该我所以回中
管。我放下西凉啊，是无人管，一心只想保全。四盆无炭啊，百姓为无风无药啊，花袂开。等待来三个啊，来当了主意，当了回心啊，会交会。这是呢我们传统的七字调哦，用这个新卡北北造三关，甘瓦受益回中原，也感恩我们钟会的点播喽。如果好听的话呢，也给我们一个掌声哦。再来呢，卤猪大拉说呢，想听这个多马调啊。但是呢，你稍等一下哈，因为呢，刚才已经先唱过七字调了。等一下呢，都马调呢，我们晚一点再来唱哦。当然要先播报一下新闻，再来呢，也欢迎我们的上恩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来播报呢我们桃园的新闻哦。如果呢你是第一次呢上来雨涵广播电台的朋友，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无论上来聆听戏曲的小知识，来聆听呢今天的即时新闻，还有明天的天气，都欢迎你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来播报桃园的新闻咯。哇，这个桃园呢，居然有这个砂石车的这个业者忘记呢把他的这个防护网把它关下来一点啊，去扯到呢电线，导致呢这个红绿灯呢倒塌了。结果呢，害这个骑士为了要闪避啊，惨摔了哦。这个呢有可能会被开罚，以及呢会要有这个维修费，所以呢可能高达40万元哦。也提醒大家呢，用路人呢，如果在路上要注意一下前方的车辆要注意一下安全哦。我们的钟会说呢，新年快乐，恭喜发财，万事如意，平安健康啦！哇，大家呢开始说新年快乐哦。上恩说呢，方大同是你呀。新年呢，也祝福大家年年春，年年富，年年赚大钱，买轿车，买土地，再起新的老娃厝。哇，再来呢，也欢迎呢我们的庭斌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哇，庭斌是我今天呢在这个网络上呢所加的脸书好友是吗？欢迎你上来哦。等一下呢再跟大家分享哦。为了一首这个7字连空奏呢，底下大家的留言呢，哇，看了都就甘心的安尼就对啦欢迎大家哦！我们的蛙柜管理员提醒大家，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关注、按赞起来咯。再来播报呢，我们台南的新闻，到底呢是这个无照还是酒驾？我们来听听看这则新闻咯。台南呢有这个夫妻双载哦。
那呢，因为警察呢发现他们两个呢都没有戴这个安全帽，所以说呢开始追击的过程当中呢，这两对夫妻这一对夫妻呢就开始骑着机车呢来逃窜啊，进巷子里面。想不到呢，这个警方追击到的时候呢，发现呢这名男子是无照驾驶。以及呢，还疑似有酒驾的情形哦，所以说呢，把他逮捕了。但是呢，你知道吗？他恐怕呢要吃呢这个25万的罚单，究竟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无照啦，又酒驾啦，还有呢，这个呢违反说呢不给警察临检啦，所以说呢，这个有可能呢会被罚25元的罚单哦。为了呢，自己又没有戴安全帽，然后又无照又酒驾这是非常危险的行为。等一下的播报的新闻呢，今天的新闻很多都有关于暴力事件的，所以说呢，也敬请大家要呢注意自身的安全，都不管说呢这个随机伤人的啦，以及车祸的啦都要注意一下哦。再来，我们的明辉呢用英文呢提醒一下大家哦，要记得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也都非常感谢呢，我们线上各位的好朋友，这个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哇，这个守在这个手机的前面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咯。再来呢，我们刚才卤猪大大有点播我们的都马调，我们等一下呢，先来唱一下我们的都马调给大家听，也感恩我们的卤猪大大的点播。那呢，跟大家想一下因为呢，最近呢，这个在感冒状态所以说呢，声音不是这么好，就敬请见谅。再来呢，我们的庭斌说呢，想听下凡调但是我没有伴奏带了我之所以用这个伴奏带呢，都是我为了录这个一怒打精致的 CD 专辑的伴奏带。那呢，我们在3月14号也有一场演唱会等一下再来跟大家做个预告，以及呢，今年度还有另外一出这个单色必欢干，等一下再来一次讲先来听一下都马调。哎呀，反抗之时，山来无势力，我并非故意出手来打根基，不免强事甲大力。驸马，若是完成我的条件，本宫得当原谅你哦。你听看卖，什么条件？你听就对啦。向我行军神的礼仪。风仔是骄蛮不将公报警，现在是我实的爱压头将你行。罢了，夫妻之间何必将输赢争？害我今日将好事停。哎呀！强行逼我将军神礼来拜，我并非条工，将伊塞。他是手，是我不介意，叫做将命，夫妻才能在和諧。今日承认，这是你的錯，本宮有完備個證，你又能來我何？照片照行，我拢有照做，看你过爱，连来了说，带你记着，你呀做行，全部啊对
情，我不了情。这首呢是我们传统的都马调哦。之前呢有跟大家解释过呢，为什么会有这首都马调？如果知道的朋友呢，也都在底下跟我们做留言哦。再来呢，我们的汉汉说哦，谢谢老师要保重哦，也感恩呢我们汉汉小朋友的关心。再来呢，我们的这个 PHUO 大大，欢迎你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也感恩你的掌声鼓励哦。再来呢，卤猪大大说好听呢，哇，这个爱心哦传满片啦。再来，我们的蛙柜管理员提醒大家哦，本台呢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明天哦是我们的礼拜四，是我们的台语电台哦。所以说呢，不论呢你听不听得懂台语的朋友哦，都可以上来，因为呢我们会一边讲国语一边讲台语哦，所以说大家可以放心一下咯。欢迎大家呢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也感恩明辉的掌声。稍待会要来播报嘉义的新闻咯。再来呢，你会发现说主播明明说呢，这个在感冒的状态哦，为什么还偷喝饮料呢？这是我今天同事也问我的事情哦。我说呢，你知道吗？如果要戒掉饮料呢，也是有点困难的哦。或许呢，这是我们歌仔戏演员的特色哦。你所知道呢，我们出去呢，不管在这个乡间演戏啦，或者是说呢，在各个地方演戏呢，这个人手一杯的饮料是必备的。当然也是提醒一下大家，这个感冒要多喝水，而且呢，这个多喝水没事哈。再来呢，也欢迎大家哦。这个庭斌说呢，老师记得呢要用这个枇杷润喉膏，是不是？感恩你哦。嘉义呢有一间呢这个连锁的这个麻辣锅店哦，想不到呢有这个民众发现呢，哇，它外面这个水沟里面呢浮了一层满满的都油，这代表说什么呢？它的过滤槽呢不够的干净啊，也就是说呢，可能这个过滤设备呢做的不够哦。那呢这个业者也急忙的出来说道歉哦，因为呢，或许呢他有做，只是做的不够到位这样的意思啦。所以说呢，也提醒大家，如果你是这个餐饮业者的哦，无论你要做火锅啦、意大利面啦，还是说什么有任何这个油脂的这个废弃物的清理法呢，还是要遵照一下哦，不然就会被开罚哦。等一下呢，要来播报呢，台南呢昨天晚上的随机砍人的事件，这个呢又是一个恐怖攻击的事件哦，因为自己的情绪状况不好哦，等一下来跟大家播报咯。昨天呢，在台南这个金华路这里哦，在我家后面而已哦，在这个金华派出所的旁边，其实呢，附近呢有一家这个脚底按摩店，想不到呢，这个男员工呢，脚底按摩店的29岁的男员工，因为呢跟这个前女友分手了，然后呢又接到了前女友的电话哦。这个心情不好，所以说呢，带着呢这个脚底按摩的这个刀疗啦这个刀子，然后呢就出来呢随机砍人事件。那呢一开始呢砍了这个女生呢，她以为只是被这个触碰到背部而已，想不到说呢这个背部感觉热热的哦，才发现说呢她被砍伤了。
结果呢，这个嫌犯呢还去到对面边哦，砍了另外一名的男子。也幸好呢，这个警方呢，这个金华派出所的警方赶紧呢出来呢，救这个男子哦。这是呢昨天在台南的随机砍人的事件，所以说呢也提醒大家哦，如果出门在外哦，不论你是骑机车啦、行走的啦、骑脚踏车的啦，都要注意一下哦，四周围的人。想不到呢，因为自己的感情纠纷哦，因为心情不好就拿刀子出来砍人喽。这是发生在台南的新闻喽。蛙贵说太可怕了哦，没错。而且呢，这就有如呢，这个上个月哦，应该说上个月而已啊，哈，这个台北这个捷运站的事件哦，也很类似，因为自己的一些心情不好，一些情绪不好呢，就有随机伤人的事件。等一下下面的新闻都还有这个随机伤人的事件哦，所以说呢，还提醒一下大家哈，不管遍布在这个全台里面哦。来，我们先穿插一下呢，我们的歌曲，我们的《花椒宴》以及《良夜之歌》，也欢迎呢线下的好朋友呢跟我们打声招呼，记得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喽！来一首《花椒宴》以及《良夜之歌》。阳光保持早相守，心不快些不理由，归到祖去拜寿，延绵今宵老优秀。欢迎蜜蜂大大，滚泪通家见经理，可比红红点金金，心尽凉了养富贵。金端八百心相会，好比红冠并随，天配乐观天破衣，大气悲彩孤单呼马一回归。这首呢是我们的花椒宴以及良夜之歌哦，这个歌仔戏曲调里面的电视歌仔戏曲调，我把它摆在呢，我们一路打金枝呢 CD 专辑的最前面。这个呢，公主出台呢，非常娇蛮的个性啊，来说呢，我的公婆70大寿呢，我假病在家故意不去给她拜寿，你能拿我怎样子呢？哇，这个非常娇蛮的个性哦，难怪等一下驸马要打他一巴掌哦。再来呢，感恩我们的美玲说好听好听啊。
我们的蜜蜂大大说呢，今天呢去买了1000元的游戏点数，剩下400元啊。蜜蜂大大呢，你这几天呢都没有认真上来听老师的直播节目哦，先给你抓一个哦。欢迎我们的蜜蜂大大上来，以及呢，我们的这个婷斌说呢，好听好听，感恩呢我们的婷斌。蜜蜂大大最近呢要常点哦上来听老师的直播节目了哈，老师在你心中的地位哦开始慢慢的降落了，是不是？再来欢迎我们的冠宇小朋友，欢迎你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再来呢也是播报呢我们台南的新闻，而且有关于毒驾哦。汉汉说好听好听，感恩我们的汉汉。线上的各位好朋友呢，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本台呢是雨涵电台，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那呢，来聆听戏曲的小知识，来聆听呢今天的即时新闻，还有呢明天的天气预报。无论呢你在做家事的过程当中，在陪伴家人朋友的过程当中，都可以一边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台南呢又有人毒驾哦，然后冲撞了民宅，也还好呢没有波及到其他的用路人啊，以及呢民宅内的这个家人们哦。这是我们台南的新闻。等一下呢又要来播报呢苗栗的这个砍人事件哦。哇，刚刚呢已经播报了一个台南昨天晚上的砍人事件哦，来播报另外一则苗栗市场里面的砍人事件哦。苗栗的市场里面呢，居然有一名男子哦，要拿的这个刀子呢，然后呢跟人家想要借手机哦，哇，大家吓都吓死了哦。你拿了一把刀子，谁敢借你这个手机哦？结果呢，叫了警方来之后呢，他还呢挥击了一下哦。这个呢，这个警方后退的时候跌倒的时候呢，这个嫌犯呢拿着刀子来砍了警方的头部，也幸好呢警方没有生命危险哦。还有呢，这个见义勇为的男子哦帮忙压制，结果呢想不到呢这个手也有受伤哦，被波及到。这是呢这个苗栗的新闻。最后呢，这个嫌犯呢由另外一名员警哦开枪制止他，然后呢毙命了哦。这是这个嫌犯苗栗呢的市场内这个砍人事件，这个嫌犯呢已经死亡喽。所以说呢，也提醒一下大家要注意一下安全哦。最近呢，真的很多这种砍人事件啊，以及呢毒虫的啦，然后呢这个黑吃黑诈骗的啦大家呢都要注意一下安全。再来呢，我们一样来穿插一下歌仔戏曲调，我们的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起来听听呢。前面呢由这个驸马所唱的歌曲，后面呢由这个公主所唱的歌曲哦。七字调的延伸版，所有都串在一起，有什么样的特色呢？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公主最事你不明，也是予人心头硬。当酒假时啊，伊生病，待何人何心不惊？驸马小心，无将伊，因为爹娘啊，放车里，红红欢
去灵啊来吃开。大吹红管难消气，听歹八宝经相依。呼嘛无顾切情意，并告王言听意。那呢，如果不好听就敬请见谅一下哈，因为呢最近真的感冒的有点严重哈。再来，我们先听那个伴奏带哦。等一下呢，我先去擤个鼻涕哦。又来了这个桥段哦。那我去擤个鼻涕，我们等一下呢来讲呢台北宁夏夜市的新闻喽。Hello， 欢迎大家呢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哦，有点荒谬的一个剧情哦。再来也欢迎呢我们的这个小傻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跟大家呢讲个小小的笑话，因为呢我们的萤火虫小作所呢都会听这个前一天的回放节目哦。当我昨天呢去擤鼻涕的时候呢，这个萤火虫的小作所的小朋友说什么呢？他说：“老师又不见了哈，赶快叫这个小云老师呢把我叫回来哦。”蛮可爱的小朋友们，也感恩你们的关心哦，也欢迎呢我们萤火虫小作所的大朋友们，以及呢我们的老师们观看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我们汉汉的关心哦，汉汉说呢，老师请保重哦，感恩您。再来呢，我们的蛙柜管理员提醒一下大家，新进来的朋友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咯。再来呢，要来说呢，我们这个台北宁夏夜市的新闻咯。有一名女子呢被网络诈骗了。为什么说是网络诈骗呢？因为呢又骗她谈恋爱，想不到呢她要交出呢这个钱的时候呢，要交出这个700万元的时候呢，哇，这个黑吃黑哦。这个呢，这个车手呢约面交的时段呢，刚好呢又有另外一名这个嫌犯哦，把这个700万的现金呢给抢走了哦。这是一则黑吃黑的新闻，所以说呢，大家也要注意一下这个网络的这个恋爱啦，这个交友啦，以及说实在的你有这个700万被骗倒不如呢去投资一下黄金啊、股票呢，以及呢买一栋房子所以说呢，提醒一下大家，这个网络的这个交友啦，这个恋爱还是要见到实体的本人不要说呢，交给这个车手呢，这个700万元就想不到这个还被这个另外一个黑吃黑的嫌犯给抢走了至今呢还没抓到人哦。所以说呢，提醒一下大家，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每天呢，上来聆听这个新闻小知识、戏曲小知识，以及呢，这一些呢，这个明天的天气预报。我们的韩粉说呢，萤火虫小作所超赞的啦，有认真在听哦，给他们一个掌声鼓励。再来呢，也是一个诈骗车手的事件哦。那呢，是我们桃园的诈骗车手哦。
这个呢，庭斌说呢，老师我先骑车回家，等一下再上来，没问题，感恩我们的庭斌。桃园那个诈骗的这个车手呢，被逮的时候，你知道吗？发现了他居然是60几岁的老伯伯耶！哇，你看哈，现在的车手呢的range都很广哈，这个年龄层布的很广，有很年轻的啦，有这个60几岁，有70几岁的啦哈。那呢，这个老伯伯被抓的时候呢，当然哈就软脚了，软脚落网喽。那他声称什么呢？他声称说呢，他只是在网络上找打工资讯啊，想不到呢就变成那个车手了。所以说呢，提醒一下大家这个如果当车手呢，也不要这么笨这个谎言警方是不可能会采信的啦。再来，大家呢也提醒一下这个庭斌说呢，骑车要路上小心哦，记得注意保暖哦。感恩大家。这个呢，蜜蜂呢说你都在这个雨中跳舞啊。再来穿插一下呢，我们刚才有唱过七字调，有唱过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不外乎呢七字调的延伸版，我们的七字连空奏也要来听一下哦。不一样的七字调的唱法，从头唱到尾。那我们一起来听这首七字连空奏。秋难改，中心事随人在，夫妻和谐呀，奇景上水七杂相守，将人笑嗨嗨。相亲相爱，一爱一君对心行百里啊，实在乱来。我会受亲像姑娘，受归有分开。红红的俏鸟啊，无悔做条悲哀，一步迎春选骄我自带。往下成现态，过古迈，冤家当真啊，当心抓住彩，情深渐将相地带，何言努力何以在，何以来拜改。这首呢是我们的七字连空奏，也就是呢传统的七字调呢，来从头唱到尾，从前奏唱到中间，唱到尾奏哦。这个不间断的曲调，那呢你有听出来吗？中间呢有这个男女的这个声音的分层哦，代表了说呢，这个一怒打金枝 CD 专辑里面呢，这个驸马以及公主吵架的过程当中呢，他们所各说各话啦，你讲你的，我讲我的
为什么我的心事你总是不能懂呢？人家说哦，这个女人心海底针哦。所以说呢，当然呢，这个男生呢，这个驸马呢，当然是这个不能懂的哦。再来呢，我们这个蜂蜜大大呢，这个蜜蜂大大说呢，雨涵神发光了啦，膜拜膜拜哦，不对，是国民金孙神哦。再来呢，我们的蛙柜管理员给我们一个掌声鼓励哦。以及呢，我们这个蜂蜜大大说呢，他们算是同故事吗？你说呢？七字连空咒里面吗？还是说呢，这个七字调跟七字连空咒呢？其实呢，它是一个曲调名称啊，它可以呢被我们冠上呢这个各式各样的歌词，只要呢你有对句，就像呢我们国语里面一样有押韵就可以了。那呢，所以说在舞台上，你所要唱什么词，是你自己呢灵机应变的哦。歌仔戏呢有分了这个户外的野台场，就是说呢我们的庙口戏。庙口戏呢会有一个讲戏先生呢，大概讲大概的故事。比如说呢，这个呢，蜜蜂大大你是 A 角色，你等一下出台的时候呢，你要做什么事情？那呢，我是 B 角色，我等一下出台的时候要做什么事情？上了舞台上之后呢，就是自由的发挥哦。那呢，在剧场里面的戏又不一样咯。剧场里面的戏呢，就是剧本戏，就是呢，我必须要背剧本，我才知道说呢，这时候呢，我要做了什么事情，然后呢，我要唱什么歌，我所有呢都要照着导演的剧本所走的哦。这是呢剧本戏以及呢我们这个野台戏的差异化。再来呢，也欢迎我们的淑芬，以及呢欢迎我们的 GRAC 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如果呢你是第一次进来的朋友呢，也有如呢我们这个蛙柜管理员提醒大家哦，新进来的朋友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那呢，听到呢我这个扫下的声音哦，平常是不长这样子了啦哈。再来播报呢宜兰的新闻咯。雨涵的广播电台呢，在播报呢我们的戏曲小知识，以及呢这个新闻，还有呢明天的天气预报啊。所以说呢，也欢迎呢这位已经被晋升的大大。我原本要念出来说呢，他的账号结果呢我还没看到呢就被晋升哦。所以说呢，也感恩我们的蛙柜管理员的快速这个手速哦，来播报宜兰的新闻咯。哇，宜兰的这个知名景点呢，这个天颂碑车站呢，听说呢很多人会去那里拍照。但是呢，你所开车去到那里的时候呢，如果你不小心呢停到一个这个公有的这个停车场的一个车位的地方哦，这个左右邻居呢居然会拿石头出来砸你哦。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左右邻居呢嫌你哦，这个挡到他的车道了啊，等等之类的哦。那呢，这个知名景点的这个管理员也赶快呢把这个呢停车场的这个公有的停车场呢先围
围起来哦，不让呢这个民众去停，也以防万一呢这个民众呢又受害哦。这是呢我们宜兰的新闻哦。所以说呢，如果你有去到这个天颂碑车站的地方哦，如果有发现一块呢被围起来了哈，那呢就是不外乎隔壁呢就是这个邻居呢会砸石头哦。再来呢，这个蜂蜜大大说呢，你觉得很可爱，老师前面的这个照片前面的什么东西？的财神爷一直点头哦，没有错，这是一个太阳能的这个财神爷哦，但是可见这个亮度呢还不够亮哈，让它呢无法点得更大力哦。再来播报呢这个新北的新闻哦。哇，这个新北呢，哇，这个知名的餐厅哦，这个 Mr. 这个陆客火锅，那呢，这个突然间又熄灯了。这个民众呢就想说我原本有订这个除夕夜呢要去吃饭，这下子呢要扑空了哦。这是新北的新闻，这个知名的餐厅 Mr. 陆客火锅餐厅，它突然间就熄灯歇业咯。所以说呢，如果你的除夕夜呢有订那一间餐厅的朋友你会这个扑空，也先提醒一下大家咯。我们先来穿插一下歌曲，我们的莲花铁三郎以及风萧萧。等一下呢，要来聊聊今天的主题内容，我们孩子被霸凌如何处理哦？也感恩呢我们线上的好友，我们线上的粉丝所提供的主题哦。这个蜜蜂大大说呢，财神爷，请让我们呢都变有钱，对吗？一直点头哦。对了，他说呢，这个福气呢要一起呢跟你共同享福哦，所以说才会一直点头。来听一下呢，这个莲花铁三郎以及风萧萧。太祖定了良命，贵府提官王守礼听，唯独公主不遵行。驸马怒会满心兴，天老生病，吊万姓。尊心加倍保障礼敬，听说笑我乐君第，我回府找伊共论分明。山林行伊小小安定，困在道边，遐里清静，不由过阿姨讲红花影。等一下呢，要来聊聊呢今天的主题内容，也先欢迎大家呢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我最辣辣的爱你，我爱你胜过喜欢我自己。今天的主题内容呢，告诉大家呢，孩子被霸凌了如何处理哦。我们所知道呢，霸凌不只有言语的，有这个肢体的，有这个性霸凌的等等之类的，有很多霸凌的事件，还有呢这个集体的霸凌哦。
那呢，你们所知道呢，除了跟这个老师所反映啦，如果说呢，你的孩子呢在学校所被霸凌哦，除了跟这个呢当事者的这个班导所反映以外呢，你也可以跟这个学校的教务处所反映啦，辅导中心所反映啦。那呢，如果说呢，这个呢。是老师呢联合呢这个学生呢同学们呢集体的来霸凌哦，你也可以投诉这个教育部哦。教育部呢现在有一个专线哦，叫做1953专线，1953专线，1953专线哦，因为很重要，所以讲3次哦。这是一个呢，这个反霸凌的专线哦，所以说呢，也提醒大家呢，如果你的小朋友在学校被霸凌了哦，你不知道如何处理，也都可以拨打呢1953这个专线去给他洽询一下哦。再来呢，也感恩呢我们萤火虫小座的小朋友、大朋友们，以及呢老师们哇，今天呢录了一小段的这个录音给我听哦，大家呢非常的期待哦，明天呢的上课的内容哦，所以说呢也感恩我们萤火虫小座的这个大朋友们。当你们聆听到呢这个早上的直播节目，这个回放节目的时候呢，下午呢就会呢听到我的这个节目咯。再来欢迎我们这个呢艾丽赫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也欢迎你说呢这个好娘哦，那呢也欢迎你上来哦。阿丽不用批评啦你爱我的好啦爱你好啦。等一下呢，来聊聊呢。昨天我在这个网络上呢，我在我的脸书上呢所看到奇怪一则呢这个7字连空咒呢，怎么可以呢引发呢这个200多人的这个按赞哦？今天早上呢快要这个300多的按赞啊，今天晚上呢快要突破500多的按赞嘞，究竟呢是发生什么回事呢？我们等一下来聊聊天喽。哇，我看到呢，我这个7字连空咒的底下有一个留言呢，他说什么呢？男人呢学这个有什么前途哦？那我就突然间呢，看了一下想说呢，哇，底下呢好多的网友、好多的粉丝、好朋友帮我回应、帮我留言反击他我觉得有点搞笑我一开始呢，我没有发现说有这一则留言，我还很开心的看着这个荧幕，想说怎么有200多个这个赞然后呢，才发现说原来底下呢有这个攻击的事件啊。等一下我们来聊聊呢，如果像这样子网络霸凌，你都如何处理呢？还是你用笑笑的看待呢？也欢迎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咯。我们每周一到每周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别忘记上来聆听戏曲的小知识、我们的新闻以及明天的天气预报咯。在此呢，前代雨涵呢也感恩一下我们的蛙柜管理员，你的辛苦咯。以及呢，也感恩呢，我们蛙柜管理员的爸爸妈妈一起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你们的喜欢。再来呢 ，YO 大大说呢，财神爷姓啥名字啊？其实我不知道呢。欢迎我们的 YO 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咯。我突然间呢，昨天看到了他说这个男人学这个有什么前途的时候呢，我第一个时间点想成呢这个金钱的钱我想说呢，如果做这个艺术产业基本上呢是没什么这个金钱的这个前途啦因为呢基本上都是亏本制作的。
不管呢这个各个剧团哦，我上次呢所问过一个一样会这个拼贴意式剧方的时候，然后他就说呢，如果政府补助这个50万啦，通常我们会做到100万的事情。那呢，如果政府赞助这个100万，我们会做到500万的事情哦。所以说呢，你也是这个艺术产业者吗？那你是否呢也是会叠加上去做这个亏本生意呢？当然，我看到他的留言呢，我也给他回应哦。我跟他讲说呢，或许呢，你的音域哦，你的音高呢还没有我高哦。那呢，也欢迎你这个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哦。我还诚挚了邀请他哦。最后呢，我说想想哦，原本还要再回应他哦，但是我手想一想，想说算了啦，没关系啦哈，放他过啦哈。不然呢，你们所知道吗？为什么会有前旦这一词呢？前旦的意思呢，是舞台上呢由男生去扮演女生角色，这个叫做前旦。但是呢，其实前旦呢是早期哦，我们在这个农业社会的时候呢，只有男孩子哦可以来玩这个落地扫啦，这个落地扫啦，这个歌戏啦，以及呢，各项的艺文产业哦。原因点是什么呢？因为女孩子呢，早期的社会哦是不能抛头露面的。所以说呢，其实我原本要回应他说，其实呢，你这样子有可能也会骂到你的祖先哦。所以说呢，也因为如此哦，造就了现在呢有这个前旦一词，以及呢昆声是什么呢？昆声呢就是由女生去扮演男生角色，就是呢我们所知道的这个杨丽花啦、陈雅兰啦，然后呢我们的叶青啦、黄香莲啦，这就是昆声。所以说你们知道前旦以及昆声的差异吗？也欢迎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咯。在此呢，提醒一下大家哦，我们3月14号呢下午的2点钟，在我们台南的好听文艺展演厅，在西门路2段25巷1号哦，在这个中王街以及府前路的附近呢，这个好听文艺展演厅，这个1点半就可以入场喽。有我个人呢实体的演唱会是免费入场的哦，也欢迎大家进来喽。再来欢迎我们的 CHEN 大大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 CHEN 大大。别忘记哦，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哦。等一下呢，在我们广播呢，这个新闻以前，我们呢再来穿插一下歌曲哦。所唱的这一首呢，这个7字调是我特别呢为我们萤火虫小作所呢所写的歌词，我们一起来听听呢传统的7字调传唱给他们的歌词哦。欢迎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也感恩呢 CHEN 大大的订阅，感恩你，给你一个掌声。再送你一个欢呼声啊！那呢，蛙贵是我们线上的管理员哦，也感恩我们的蛙贵。然后呢，欢迎大家跟我们聊天，一起呢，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一起来聆听直播节目喽。但是呢，今天有点感冒状态了哈，所以说呢，大家再忍耐一下，应该这一周过后哈，这个感冒就会好转了哦。来听这首7字调。花经过暗时啊。闪是亲像向我的暗示，光明之路啊，在四周围，照明将人烦恼无边。
发在回山啊，基金会好定内容啊，真多。我心当孙啊，心美丽。有缘会见过，关怀关家的。再来，也欢迎我们的旋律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他说换发型哦，没错，哎，这个发型好看吗？如果有难看哦，也要跟我讲一下呢。旋律说呢，抱歉又来晚哦，没关系，因为我知道呢，你可能有事要忙哈啊。如果这个发型呢不好看，也要跟我讲哦，因为呢快过年了哈，我总不想要这个丑丑的过年。再来呢，是我们台中的新闻喽。这个台中呢，有一名这个驾驶呢，载着他的室友呢，这个外出的当中，这个汽车呢去自撞了。这个呢，两个人呢受困在车内哦。那呢，这个驾驶呢有这个颅内出血，所以说呢，也提醒一下大家，无论呢是这个开车在外、骑车在外、走路在外哦、骑脚踏车在外等等之类的啦，然后都注意一下你的生命安全，因为呢非常的危险哦。再来也欢迎呢我们的 ANNE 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我们的这个ANNE 大大哦。再来呢跟老师大家分享我这一次的这个毕业制作有加入呢这个戏曲花脸的这个元素哦。感恩我们的乳猪大大。没问题的哦。再来呢是我们台中的这个新闻哦。台中呢有这个骑士呢，为了要闪过这个违规这个左转的这个汽车不小心呢，哇，咖喱嘞惨了不小心呢自摔在地板上哦。这个机车呢旁边也冒出了这个火花。所以说呢也提醒大家哦，这个呢如果你骑机车这个侧柱呢要记得提起来哦。这个侧柱呢，很常是帮助你的东西，但是呢，也很常呢是制造你车祸的东西哦。所以说提醒一下大家，如果呢，你的机车呢，你自己有办法立起中柱还是呢，建议大家立一下中柱，不要呢用这个侧柱太习惯用侧柱呢，忘记提起来就很容易发生危险。提醒一下大家喽。再来呢，欢迎我们的庭斌上来呢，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庭斌。再来，我们一样呢，来穿插一下我们的都马调。那呢，这次的都马调呢，来唱呢，我特别写给我们这个大风日照以及呢，我们这个惠山园的小朋友的这个都马调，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喽。大风是阮快乐的泉源，如同家人将彼团你才福报真正赞。我团唱真多元。我是惠山基金会，有缘千里来相会，老人囡仔看做伙。阮就亲像一家花，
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这是呢我特别为这个大风日照以及呢我们的惠山园的小朋友呢所写的歌词哦。你们所知道呢，前段雨涵呢，除了主持这个电台哦，这个白天还有这个超市业的工作，晚上呢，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那呢，我这个每周四哦，固定呢都还有去日照中心以及呢小作所在做歌仔戏的推广活动。我们希望呢以戏带新。以新带戏哦，是我们今年的主轴，跟去年比较不一样哦。去年说呢，让文化进社区，以生活哦。欢迎我们的韩粉说，鼓掌，好听好听。那呢，鲁珠大大说呢，这一次呢，这个毕业公演的角色哦，有加入这个戏曲花脸的元素哦。那是什么元素？也可以跟我们做个分享哦。先让老师呢，先去擤个鼻涕了哈。我是主持人钱淡雨涵，欢迎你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先来听个呢，我来放个花娇艳以及良夜之歌呢，给大家听一下。先让我呢去清一下我的鼻子啊哈，抱歉感冒了哦。云阳光波七十相求，心不怕失波流。为爱多做去白首，连绵今宵那优秀。感恩大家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如果呢，上来雨涵广播电台的好朋友们呢，有想要听什么内容、什么主题呢，也都可以给我们建议哦。我们底下的资讯栏连结呢，有我们赖群组的连结哦，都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赖群组。再来呢，穿插一首我们歌仔戏的曲调，叫做我们的怒骂调，是非常生气的时候呢，可以唱的歌曲咯。心境单剑化归爱，哪敢当秋千挂麦，心病做事小摇摆，我定调打落逼你心地改，待当名做万金之苦，抓领阿头来认输。哎呦，哪会这么疼？当着我是拍金师傅，你免闪避，无通存救。抱歉哦，这个感冒实在太严重了哦，这个大大的影响。再来呢，我们的蛙柜管理员呢也提醒一下大家哦，我们3月14号呢，礼拜六的下午2点钟，在我们台南的好听文艺展演厅呢，有这个呢实体的演唱会哦。你说我没有经营 IG 吗？有，我的 IG 呢叫做郑雨涵哦。所以说呢，如果你想要查我的 IG 以及脸书的话呢，都可以查郑雨涵，都可以找到我的 IG 以及脸书哦。还有呢，在我们底下的资讯栏连结有我的 IG 以及脸书的连结啦，还有呢，这个3月14号演唱会的连结，还有呢，我们这个呢，这个赖群组的连结哦。提醒一下大家哦，3月14号这场演唱会呢是免费入场的哦，
所以说呢，如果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呢，都欢迎呢直接莅临呢到了现场哦，下午1点半呢就可以入场了。再来呢提醒一下大家哦，如果呢有想要领取我们平安顺心吉祥感恩的春联的朋友呢，可以加入我们的赖群组，以及呢台南的朋友呢，可以呢在我们台南的正大书城，我们台南的西市场，然后呢我们的台南西市场的这个卡雅手作永生花哦，以及呢台南国华街胡桃兔的手作艺品店哦，再来呢这个还有台南的这个鲜茶饮，这个南台影城旁边的饮料店哦，都可以拿到呢我们这个手写的春联，还有呢这个台南南园街以及开元路的附近这个龙凤同心意面哦，抱歉实在太多店家了，一时之间呢都叫不出来了哦。刚刚呢说给大家看的呢是这个平安顺心，另外这一张呢是吉祥感恩哦。那呢如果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呢，都可以呢免费索取哦，以及呢这个3月14号的演唱会呢线上也都可以直接呢来这个现场呢也都可以直接来索取哦。再来欢迎我们的伟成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大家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哦，不知道我们的蜂蜜大大呢还在不在哈？再来唱一次我们的7字调，我们的新卡北北照三关，该我受益回中完。等一下呢，我们要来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以及呢还有一则新闻呢还没播报到哦，来听一下呢我们的新卡北北照三关，该我受益回中完。感恩我们的 CHEN 大大说签名好美哦，感恩你。来听这首传统的7字调。新卡北北呀，照三关，该我所以有为的永远。把世人啊是无人管，一生只受无全。四盆无叹啊，百事为忙无药啊，好的袂开。咱还来三家啊，来当了水。了回心啊，会交开。再来播报呢，是我们高雄的新闻哦。高雄呢，居然呢有2名的窃贼哦，他们呢联手起来呢，先第一个先进店里面来看黄金，第二位进来的时候呢，赶快呢就把门打得开开的，让里面那一位呢赶快把这个5两的金条呢赶快偷出去，所以说呢都偷了呢这个97万元的黄金哦，这是呢在我们高雄的新闻哦，所以说呢，这个两个人联手起来偷黄金，最近呢是不是有很多这样的抢劫的案件呢？再来呢，我们的伟成师兄刚刚呢去做电疗哦，这个也是要注意一下照顾一下身体。再来感恩我们的憨憨说好听哦。我们先来做呢这个腹式呼吸法，以及呢感恩3件事情哦。现在呢，大家跟着我声音一起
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再来呢，观察自己的气息哦。无论呢在鼻腔间、在喉腔间、在胸腔、在腹部，甚至呢贯穿到脚底，甚至贯穿到脑中，都让我们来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如果呢你跟我一样，现在还在鼻塞的朋友呢，那呢可以用嘴巴来呼吸哦。来，跟着我声音一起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我们来感恩3件事情哦。无论呢今天在工作当中对待你的主管，对待你的下属，对待你的同事之间，甚至呢在家庭当中对待你的长辈，对待你的小朋友，对待你的兄弟姐妹，都让我们来感恩3件事情。感恩的第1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的第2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的第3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你是否呢也做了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呢？也非常感恩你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的汪贵管理员说呢，这个吸气吐气没错。伟成师兄说呢，空气多么的清新，世界呢多么的美好。汉汉说呢，谢谢你，也谢谢我们的汉汉。感恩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别忘记哦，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每周1到每周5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明天呢是礼拜4的台语台，但是呢，如果听不懂台语的朋友不用担心哦，我们会一边讲这个国语哦。那呢也提醒到大家，这个天气冷了后要注意一下保暖，不要跟这个前段雨涵一样呢，这个感冒的后非常的痛苦哦。所以说呢，也提醒大家呢，注意呢自己身体的健康咯。记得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今天比较早下播哦，因为呢我要去清一下我的鼻子哦。原本呢想要录制一些短影音的预录节目了哈，但是呢我看是这个很困难的哦。再来呢，也欢迎呢刚才的新朋友哦你爱怎么骂呢，就随你怎么骂，因为呢这个人家说哦，口出恶言会骂到自己哦。所以说呢，这个前段雨涵呢，非常的开放，也感恩呢我们这个汪贵管理员哦。对，这个可以学台语哦，所以欢迎我们的这个 CHEN 大大哦。CHEN 大大是哪里的朋友呢？欢迎你明天上来学台语咯。伟成说呢，这个鼻音超重哦，没错，越来越塞，越来越严重哦。节目的最后呢，先让我放个这个一怒打金枝的 CD 专辑哦。那呢，大家如果有回应的话呢，我有看到，我会再继续回应给大家。我们先来听一下一怒打金枝的 CD 专辑的后面这个竹笋炒肉丝的片段哦，这个伟成的童年回忆。感
感恩我们的汪贵管理员提醒说呢，这个早日康复，感恩汪贵管理员。感恩我们的韩粉哦，韩粉说呢，老师晚安了。没问题，欢迎我们的南投的朋友，而且他说今天第一次来，也感恩你的订阅哦，感恩我们的 CHEN 大大。而且呢，我刚才看了一下他的头贴哦，感觉蛮可爱的。这一次是唐老鸭还是什么东西吗？哎，怎么会有这个还比个耶哦，蛮可爱的啦。感恩大家上来，我们明晚8点见喽！提醒一下大家，明晚是台语节目喽。害我今日将好事情，哎呀！强行逼我将本身礼来拜，我并非条工，将伊使，当时失手是我不该，照做将命负责。能再可爱，公主啊！今日承认这是你的错，本宫永远要告状，你有能来我好，照片照行，我拢有照做，听你讲爱，连来了说。手甲我拍，哪有这么简单放你煞？想要造反，既然互我知影，本宫就要闹甲互你背受山。我爱心头怒火气，决心将你来教死。你给我等咧，怕你毋知理，毋知义。今日请你食竹笋炒肉丝。你要做啥？我要教死你！你自首！真惊当前看对爱，大家当手只看开，想要做的事想要办，不要打落冰的心地界。因一句带领阿头来认输，哎呦，来这么疼！当着我是拍金赛虎，你免想骗，我当寸金。怪爱对我上帝的美国佬。别插嘴乱讲，咱都无空间通参详。驸马今日上解用，三打长机不通用。观众，你有想要看无？哇！怪爱，你太过分，2摆斗我够无够？你真歹心，唔让我走，我要亲嘴甲顶头，互你过到我门草。你阿哥唔知悔改，想要看的，跟我一摆扑啊声！哇！观众热烈扑啊声，金财宝满大厅，三打金鸡假是你这只狐狸精，过来小心，互你着车镜。公主做事理不明，言虽互人心头硬，动手假死啊医生病，大好。不怕挑衅，莫讲你。
难消气，也歹北保金收伊，好嘛无够找情义，面可光阳平伊。公主